iPhone 12系列发布会现在还没有确切的消息，但可以肯定的是，发布会已经不远了。作为今年旗舰新品 ，iPhone 12系列自然最为瞩目，但有一点却让很多人感到不爽。iPhone 12系列新机将不再随包装附送充电器，这是泄露中一直被提到的话题，并且你想为新 iPhone 充电，还需要花费另外的价格来买充电头。苹果这种新的做法，似乎与今年的安卓阵营形成了鲜明对比。当前的大多数国产手机不仅数据线充电器齐全，还会随包装附送保护壳，甚至还将以往的出厂保护膜换成了高品质的屏幕贴膜。相比之下，苹果的这一波操作似乎略显吝啬，手机价格就没低过，怎么连充电器都不给了？大家好，这里是科技职场频道，专注手机爆料，欢迎订阅。iPhone 12系列如果不附赠充电头，这显然开了行业的先河。那么不附赠充电头到底合不合理呢？ iPhone 12系列为何不附赠充电头？不送充电头显然不能是头脑发热一拍脑门就能做决定的事情。要想探讨 iPhone 12不送充电器合不合理，首先得看不送充电器的原因是什么。就目前传闻来说，其中大部分的分析都指向 iPhone 12成本的上涨，通过取消充电头的附送来压缩整体的成本。据报道， iPhone 12系列补齐了对 5G 网络的支持，其支持 SUB 6G 赫兹 5G 的 iPhone 12成本需要多支付75美元，支持毫米波 5G 的 iPhone 12机型成本需要多支付125美元，综合成本要比上一代产品提升 30%， 所以苹果要通过取消充电头和耳机的附送来压缩整体成本。但即便如此，新品也可能有提升售价的可能。其实不止取消充电头和耳机的附送，也有传闻称苹果将对新机的部分零件调整来抵消 5G 支持的高成本。知名分析师郭明池曾指出，苹果对新机的电池板规格进行了降级， iPhone 12的电池板平均价格比 iPhone 11低了 40%到 50%。 那么本来就卖很贵的 iPhone 为何要压缩成本呢？目前流传较广的解释是，如果苹果想要维持单品利润，那么需要将成本的增加由提升的售价来承担。当前主力 iPhone 的价格已经不便宜，如果价格再次上涨， iPhone 12则又向奢侈品的方向迈进了一步。在手机市场竞争白热化当前，让主力产品价格居高和寡显然不是什么明智的事情。但是如果说只是为了压缩整体的成本而不送充电器，这似乎也并不能说通。我们 iPhone 7、8千都花了，还在乎这加上充电器后的100-200块钱的价格吗？所以比较合理的推测有两种，一是 iPhone 12入门款的利润已经非常薄，为了增加产品竞争力而进一步压缩价格，所以才会取消充电器。而以往高价格购买 iPhone 的用户理论上对价格不敏感，不附送充电头也无伤大雅。但以苹果的调整性来说，利润低到需要一砍充电头来弥补的可能性不是很大。二是苹果为了大批量买一波充电器做准备，苹果以往的快充充电器要比其他品牌的充电器贵不少，现在苹果官方的18充电器都卖到了243元。有传闻称苹果为 iPhone 12研发了20瓦的充电器，想来也价格不会太便宜，所以即便入门款的 iPhone 价格低到交个朋友，那么苹果也能用卖充电器来大赚一波。关于 iPhone 12不附赠充电头，你有什么看法？卖手机不送充电器，然后再反手卖一波充电器，这对苹果而言显然是件好事，但对消费者而言，这事儿还真算不上合理。第一，我只买手机的话，意味着手机可能无法正常使用。按照目前曝光来看， iPhone 12附送的是一条 Type-C 转 Lightning 的数据线，也就是如果以往我是安卓手机用户，那么有很大可能手机并没有 Type-C 接口的充电头，这时候如果只买手机，那么手机是没办法正常使用的。这一点与安卓手机阵营的做法恰恰相反，大多安卓手机不仅附送手机壳，而且价位相对高一些的手机附送的手机壳也会更加高档，出厂自带的贴膜质量也是非常不错。也就是说，这些手机买过来就能上手用，完全无需为手机壳、手机贴膜担心，就更别说充电器的问题了。对于消费者而言，这两种做法哪种更好？我想显然是已经配齐全套配件的后者更得人心。第二，别把这件事扣到环保头上，甚至有很大可能适得其反。苹果有一个非常耀眼的光环，就是环保，但实际上环保对于消费者而言并非完全是件好事。比如之前 iPhone 数据线容易破损不耐脏，就是因为采用了环保材料，
而且环保材料的采用也拉升了数据线的制造成本。虽然苹果的出发点是好的，但不耐用且价格昂贵的数据线也催生了第三方劣质数据线的市场发展。有意思的是，此次 iPhone 12系列不附赠充电头，也有传闻称是为了让手机使用更加环保，理由是这样手机壳可以做得更小，同时避免了多余充电器的浪费。这个理由这样一听似乎还说得过去，但仔细想想，貌似并不怎么在理。iPhone 11、iPhone 11 Pro 和11 Pro Max 配备了 Type-C 的快充头，而这也是苹果首次为 iPhone 原装配备快充头，这些都是5伏1安的祖传充电头。所以，除非是这两款 iPhone、MacBook 的用户才能在原有的基础上享受快充。更早的充电头可以配合之前的数据线进行充电，但充电速度可想而知，而且长时间使用的老充电头也可能在性能上出现问题，充电体验无法得到保障。也就是说，即便是大部分的老 iPhone 用户想要追求新机的快充，也得重新购买充电器。手机盒缩小是环保了，但单独包装充电器也增加了资源的浪费。而且，如果先买了 iPhone 12后，发现老的充电器无法满足需求，再单独购买充电器，又增加了快递包装的使用。如此来说，用不附送充电器来做环保的功效，就显得微乎其微了。那么，未来卖手机不附送充电头会成为行业的共识吗？ iPhone 12不附赠充电头的传闻引发了不少网友的担心。苹果的做法经常引发手机行业的潮流，以后其他品牌的手机会不会也不附赠充电器？这个问题目前来看是无需担心的。以当前的国产品牌为例，他们的路线实际上与 iPhone 并不相同，讲求更多的是让消费者一次性购买可以尽可能的无负担使用。随着 iPhone 领先行业的步伐逐渐缓至，国产品牌的自主主打理念也在持续加强，所以并不是 iPhone 有什么动向就会去模仿。其实从发展的角度来说，国产手机在近几年取消附送充电头的可能性都不大。第一，目前正是安卓正以手机快充技术发展的高速期，用旧的充电器无法实现新产品最先进的充电体验。而苹果之所以不送充电器，似乎是因为 iPhone 对于快速充电并不重视，否则也不会将5伏1安的充电器沿用至今。对于充电功率提升并不怎么明显的苹果来说，换不换充电器也的确不怎么重要。第二，随着技术含量的增加，手机充电头和数据线的成本都会攀升。如果不将该成本融入到手机的总成本中，消费者可能就不会去花几百元买套充电器和数据线来体验最新的充电技术。这反而让手机最新快充的闪亮卖点转化成了品牌的噪点。第三，消费者对国产品牌的容忍度是比较低的。举个例子来说， iPhone 的电池容量一直不怎么高，续航也不是很好，但买的人一直很多。而国产手机如果用一小块电池容量，买到该手机的用户还觉得可能是被坑了。苹果不送充电器，在很多消费者看来可能有那么一丝不适，但总会觉得是无可厚非。但如果是国产品牌不送充电器，你可能要弄炸了。以上的分析最终来自泄露的说法 ，iPhone 12系列不附赠充电头和线控耳机。但以往年来看，接近发布前的时间，泄露多数是准确的。但截至目前，这些传闻最终还是传闻，不排除谣言的可能性。iPhone 12系列到底送不送充电器，这事儿还得等发布会时间才能确定。但不送充电器这件事是否合理，相信在大家心里都已经有了评判的标准。一款产品是否成功，它的评判标准不仅取决于产品本身的使用体验，还有消费者在特定环境下的心理作用。这也正是科技发展要以人为本的原因所在。我们把视线再聚焦到充电头上，卖手机不送充电头会成为行业共识的可能性吗？准确的说是有，但这需要建立在解决用户使用手机的充电刚需，可以保证充电体验的基础上。比如手机快充技术发展到瓶颈阶段，充电协议通用，且经过时间积累，消费者手中都有相应的充电头，但这种状态显然还有点远。iPhone 12系列不附随充电头到底合不合理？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好了，今天内容就这么多，欢迎关注、点赞和留言互动，下期内容我们再见。